我是身体是不是那么轻松，不是那么平安，感谢上帝。然后按在我头上，按在我身上的时候，我的现在的就是很轻飘飘的，感谢神，感谢主，感谢主，哈利路亚，哈利路亚，也有喜乐是不是？对对，我有里面有喜乐，我在家喜乐很少很少，给上帝，荣耀归于主。我在祷告的时候，牧师在给我祷告的时候，我就感觉到就是不由自主了，这个身体就是往后走，我就是感觉到身体是轻的，不是说那么用力的推的，也不是，而是一个轻飘飘的一个感觉，不自不觉的就是想往后边那个躺，我的内心就是很平静很安稳很平安那种。我很喜乐，平常的话我一般祷告啊或什么，我就会有一种很激动特别流泪，但是我今天我不会，我一点都不受感动，然后不是我就一直感觉很好很开心，反正我知道耶稣正看着我，耶稣就在我前面，他看着我，他就看着我，他在看着我那种，然后我整个身上脑子里那种麻麻麻麻的感觉。